有关点菜啊，到餐厅啊吃饭点菜，一些常用的英文会话啊都很实用啊，先念一下啊，自己看看你英文这个都不会很难啊。Are you familiar with our order system? Are you going to get a starter? Are you ready to order? Can I have salad instead of soup?Can I have that to go, please? Can I start you off with some drinks? Can I take your order? Can we have a pitcher of water to share? Did you make that a child's portion? Can I have a salad dressing on the side, please? Could you explain the menu to me? Could you give us a little more time?Do you have a children's menu? Do you have an English menu? Do you serve fresh fruit or juice? Does anyone want to share a piece of garlic bread? Does the set come with dessert? Excuse me, waiter, I have a question about a menu. Have you dined with us before? Help yourself to the salad bar. 我们看看意思啊。Are you familiar with our order system? Familiar with 就是很熟悉，就是你是不是很熟悉啊，很清楚我们的什么点菜、点餐、点菜系统啊？因为现在很多啊都是用电脑点，有些给你弄个平板啊，弄个什么机器给你啊。当然 ，our system 就是跟电啊比较有关系啊，点餐系统。Are you going to get a starter? 啊，你是不是准备开始啊 ？Starter 是开始，是不是开始的人啊？不是。所以 starter 什么意思啊？叫开胃菜啊 ，starter 就开始。通常是人啊，人也可以是 er， 也可以是 or， 可它也不一定是人啊，就是开始的物品也可以，东西也可以，事情也可以。Starter 字面上是开始的人啊，没错。可是用在吃饭的是开胃菜啊，就是一开始嘛，一开始你不会吃大餐嘛，不会吃牛排嘛，都先来小菜啦什么的啊，叫做开胃菜。Are you ready to order? 你是不是准备开始点菜 ？Order 可以当名词，也可以当动词啊，命令啊这些啊，秩序啊，命令啊，点餐啊。Can I have salad instead of soup? 我可不可以要沙拉啊？沙拉就 salad， instead of 就取代什么？取代汤。我可不可以不要汤啊？用沙拉来取代啊 ？Can I have that to go, please? 啊，像这个很简单，几乎没有单词，可是很多人看不懂啊。我是不是可以那个去走啊？啊，谢谢啊，听不懂，我看不懂。所以这个越简单的字啊，它的意思多越复杂。就是外带啊，我可不可以外带啊？当然外带两种，一种吃剩下的外带啊，但是吃到饱就不行啊，要另外点再带走啊。就是外带带走，就是 go 就是也可以是离开的出去走啊，很多意思。所以像这个就是外带，可是很多人搞不懂，我可不可以带，我可不可以那个东西去走啊？谢谢，那看了一个小时他也看不懂。Can I start you off with some drinks?Start off 这个叫动词成语啊，或动词片语。Start off 就是开始。我可不可以开始啊？从这个喝一点饮料开始，比如坐下来，什么还没吃，就跟那个服务生说，我可不可以先喝一点喝的啊？我刚坐下来啊，有点口渴，先喝啊，然后再慢慢叫菜啊，副菜啊，开胃菜再慢慢上来的意思。Can I take your order？ 我是不是可以帮你点餐的啊？啊，这个当时那个服务生啊对着客人讲啊，所以 take 像这种都是最麻烦， go take 啊，这很简单嘛，一般人错误的观念啊， go 就走嘛， take 就拿嘛，啊，其实复杂不得了啊，所以我在我很多其他频道里面专门去讲这个，就是越简单的单词越复杂，然后越难的单词越简单啊，所以这个道理太多人搞不清楚啊。Can we have a pitcher of water to share? A pitcher 也是一次多一很多啊。
pitcher 一般喜欢运动就是棒球的投手啊，这里没有投手啊，去吃饭又跟投手什么关系啊？啊，它是那个一罐一罐的啊，可以装水啊，装液体饮料这些。我可不可以来一罐水啊？然后我们来分享一下，大家我们可能好几个来喝一下。如果这边写 to drink， 一般就看得懂 ；to share， 一般就有些人看不懂啊。这个有什么好分享？来喝嘛。但是用 share 没关系嘛，因为好几个喝嘛。Can you make the charge portion？ 啊 ，portion 就是一部分啊，不是完整的啊。当然，引申出来就变成小份小份啊，区隔开。那为什么要用这个字呢？啊，其实你可不可以做一个小孩的餐点，一小份啊，可能小孩子吃啊，小孩的那一份啊，就是分量少一点。Could I have the salad dressing and the sides, please？我可能有什么 salad dressing 啊，像 dressing 这个字啊，也是不太好了解啊。dress 一般就是一般会讲它衣服嘛 ，dress 是衣服嘛，啊，衣服是名词啊，当然也可以当动词啊。啊，如果不知道动词，就衣服怎么会加 ing 啊？它也可以穿加 ing 穿衣服，跟自己去吃饭呢、啊，跟穿衣服没有关系。dressing 就是酱料啊，酱料的意思。Dressing 就好像说食物啊，裸体没穿衣服啊，加上酱料淋上去就算穿衣服了啊，只能这样讲啊。就是可不可以把沙拉酱啊放在旁边啊，就是你不要淋上去啊。Could you explain the menu to me？ 你可不可以把这个你的 menu 就是菜单啊，所以像我们 Windows 电脑啊，它上面它就仿照菜单这个字啊，在这个很多像这个很多这个上面上方都 menu 啊，有很多一格一格的，有各自不同的功能，叫我们中文叫选单啊，选单啊，这边叫菜单啊，都有个单字。Could you give us a little more time？ 你可不可以给我们多一点时间？什么意思啊？啊，有的服务生啊比较笨，他一看好像你嘛熟客，当然马上来，哎呀，那是啊。不要讲那么多啊，就是你知道我喜欢吃什么就来吧。但是有的生客啊或者观光客啊，他第一次去啊，搞不好英文也不好啊，这个有的高级餐厅有英文法文日文，哎，那你服务生一看啊，这个人啊好像第一次来嘛，像观光客又是东方人啊，他就像一个柱子一样站在那边，哇，有压力啊。所以聪明的啊服务生就你慢慢点啊，好了叫我啊，那这样子人家没有压力嘛。所以这个当时客人对服务生，这个我们有时间吗？我们看一下啊。Do you have a children's menu？ 你们有没有儿童餐的这个菜单 ？Do you have an English menu？ 你们有没有英文啊？你就到法国去，哎，你们这个法文我看不懂啊，有没有英文的菜单 ？Do you serve fresh fruit juice？Serve 就是本来是服务啊，这边是上菜啊，那。如果是运动的话，又不是上菜了，又不是服务了，发球，尤其像网球啊，发球 serve 啊，你们有没有提供？我们这边讲就像 provide 的意思啊，但是吃东西用 serve 就是上菜啊。你们有没有提供新鲜的果汁啊 ？Does anyone want to share a piece of garlic bread？ 有没有任何人啊要分一点这个分一块啊这个大蒜面包啊 garlic bread 啊？Just set, can we dessert? Set 你看，像这种字都是很简单的字，像 go, take, set 这种字啊，意思多的不得了，而且可以当名词当动词。这边用在吃饭呢、啊、，set 什么意思？它本来是一套一套，一组一组，所以我们叫套餐呐、啊。啊，这一个套餐呢、啊，有没有提供 dessert 啊？它跟沙漠的写法很像，沙漠是 desert， 这 dessert。dessert 有两个意思啊，一个是点心名词啊，另外一个就是也可以当动词啊，就是逃离啊，加个 e 啊，就不是点心的人啦、啊，也不是沙漠的人啦、啊、，deserter 就是那个逃兵啊，逃或者逃离工作的人啦、啊。Excuse me, waiter, I have a question about menu. 不好意思啊，服务生啊，这个菜单我看不懂，我有点问题啊。Have you dined with us before? I dine 就是这边当动词嘛，有加 ed 的动词，但是它有时候
加 ed 或加 ng 它就不是动词，有时候当形容词啊，甚至可以加 ng 当名词用。这动词啊，就进餐、用餐、用膳啊。你们有没有以前啊？有没有我们一起吃过饭啊 ？Help yourself to salad bar， 我们讲 salad bar 啊，直接讲中文 bar 就这个字啊 ，bar 也是太复杂了，意思太多了。你看 bar 我们说酒吧嘛。啊，这边不是沙拉酒吧，沙拉吧吧台啊，吧台，也可以当律师啊，律师这个行业啊，也可以当沙洲啊，也可以当天上的一片云彩啊，也可以当铁条啊，像 behind bar， 在铁条后面，在沙拉吧后面什么意思啊？那关起来关键了啊，所以这种字太麻烦了，就自助 ，help yourself 就帮助自己就自助啊，我们沙拉吧啊自助自己取用啊，这集讲这里。